呀。现在是早上的5点10分，我们睡了3个小时，现在已经来到了五台山景区，我们准备买票才能进去，先去买票。购票都是自助的嘛。门票。哎，我有这个公众号，其实。你有吗？我有，我手机里有，但我没带。预约。我们买完门票了，每个人135，3个人405块钱。今天这儿有点下雨，希望我们逛的过程中不会下太大。然后我们就目的也很明确，因为时间紧嘛，我们就只去那个五爷庙去看一看，再拍一拍沿途的风景就行了。费了半天劲儿把车停下了，完了我们往里走。现在才6点多，不到7点呢，还来得及，慢慢走。往上走。意料之外的行程，但是很舒服。就是谁也没想到，突然之间说来趟新州，来趟五台山，来拜个五爷。虽然是下雨天，但是五爷庙的香客还是很多。五台山山脚下，看看大牛在这吃草呢。太舒服了啊！我们刚刚拜了五爷，然后拜了文殊菩萨，然后这边是往哪个寺庙去啊？我就不太知道了。我们找了一个导游，就是30块钱。今天人少，就领着我们这3个人走。好大一片，全部都是寺庙。过收费站后，立即靠右行驶。现在是早上8点，我们已经从山上下来了。今天下雨，我们全身都淋湿了。然后本来我们也是来看看风景，就是顺带着，对吧，拜一拜佛。然后我们就往回走了，去客户家里了。主要是山上太冷了，我这会儿了都有点头疼。就是我们衣服都浇湿了，也没有买雨披，对吧？为了省俩钱儿，我们去客户家里得干活了，各位得干活了。然后今天我们就到太原，明天我们就到文水了，到文水附近。